视器拍下大湾交流道车流卡塞了好几个小时。 大车翻覆横躺在交流道上，疑似有轿车驾驶因为下雨差点错过交流道，急着往外急切，大车来不及闪避，撞上轿车，再波及另外2台排队下交流道的车辆，4台车连环撞。小客车以主线车道欲变换车道下交流道，连结车见状刹车不及而失控翻覆。 碍于大车体积排除不易，花了超过5个小时还没处理完毕，车流缓慢。台南西南方外海晚间出现一个中尺度涡旋，可能伴随有龙卷风、冰雹、大雷雨现象。台南市长黄伟哲po文示警，包括台南和高雄都被列为可能影响范围区域。来到高雄。 大雨下不停，左营高铁站4楼路面积水，驾驶只能减速慢行。以往热闹的六合夜市摆摊时间遇上大雨，超过90%没有出摊。从马小，那今天逛夜市，结果就是本来想要逛夜市，然后来到这边下大雨，看起来没几家店啊。 游客撑伞走在六合夜市里，左右2旁摊位数量寥寥无几。大雨一下，又有摊主决定提早打烊。在高雄三民区也传出了透天厝冷气室外机遭瞬间雷击击中，出现了闷烧浓烟。警消出动救援，幸好无人受困受伤。屏东南州在夜间同样是闪电伴随大雨不断。 封面通过容易有短延时强降雨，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容易出现局部大雨或豪雨。若真的要外出，得特别当心。3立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